NBA 季前赛继续进行，森林狼在对阵雷霆的比赛中，最终输掉12分。森林狼表现出来的士气以及球员的表现难尽人意，这也让新赛季的森林狼能否达到上赛季的战绩尚不可知。而更为重要的是，作为球队的核心，森林狼的维金斯表现愈加低迷。本场比赛中，作为球队的核心，维金斯出战时间较长，出战了27分钟，但是在场上的表现却十分低迷。全场比赛，维金斯9投2中，仅仅得到4分，3分球2投0中，同时还有2次失误以及4次犯规，可谓是表现十分低迷。这样的表现难以称为球队的领袖。众所周知，在今年休赛期，巴特勒对于球队的年轻人态度不满，要求交易，而这无疑是在暗讽维金斯以及唐斯。目前巴特勒一直要求球队将自己交易，如今也没有代表球队出战季前赛，而维金斯作为球队的核心球员，在去年休赛期，森林狼给予他一份顶薪合同近 1.5 亿，这也是2001世界球员中为数不多最先拿到过亿合同的球员。维金斯的实力得到了森林狼的认可，但在签约时，森林狼管理层就明确表示，维金斯的实力不值得顶薪签约，但是球队愿意相信他在未来的表现能够提升。不过，随着上赛季巴特勒的加盟，维金斯的表现进一步下滑到职业生涯新低，场均只能够贡献 17.7 分、4.4篮板、2助攻的表现。同时，他的进步十分缓慢，作为防守端的漏洞，他的防守效率仅排在同位置球员中的倒数第7。在场上的态度懒散，不能够拼尽全力，是维金斯给予球迷的印象。这也最终导致了球队的巴特勒不满。新赛季若是维金斯继续打出这样的表现，那么不排除在这份合同结束之后，他难以再度获得大合同。